今天修了半天电，给我自己的总结就是3个字儿：嘛也不是。客户家2个卫生间的浴霸灯都不亮了，你看看闸箱上标着呢，卫生间浴霸专门用一块闸，闸的下装头分别用电笔和有腕表量了一下，电压正常，电笔显示也正常。客户也说了，交房1年多了，一直也没在这儿怎么住过，这不想过来住就发现问题了。2个卫生间照明和浴霸全不亮，也就是说没电。物业的也过来看了，说是过了保修期了，拆了2个开关，看了一眼也就走人了。首先拆了个分线盒，用我这感应的腕表测了一下，没电。再看看盒底下2根线，分明就是这个平板灯的控制线。顺着这线管往里倒，你再看看里边就是一个浴霸。它这2个卫生间都是里边浴霸，外边是个平板灯，购房自带，精装修入户。浴霸这测了一下，同样也没电，这样都没有必要再往下拆了，直接奔下一个卫生间去找那第一个分线盒。像这种情况，2个卫生间都没电，可闸底下电压正常，那么只能找到第一个分线盒，看看这第一个分线盒是不是哪儿有线虚接或者断线的地方。看了没？就是这个盒，4根红线，一个来，一个分到另一个卫生间，一个给浴霸，一个给灯。你再看看盒底部，3根线就是解闸箱那儿来的，那么这2根线是给另一个卫生间去的。连着分线盒这根穿线管就是给浴霸最后布的几根控制线。直观一点，把红线破个口，我再用电笔量一下，你看看没电。这时候我只能把闸底下零火线调一个，把零线变成火线，然后再到分线盒那儿量一下，看看来的那根零线是不是有电了，来判断一下火线是不是有断线的地方。结果还是没有啊，最后才发现这2个小闸没合。客户也说这是带空调的，没用也就落掉了。这时候你再看看，有电了，而且不是零线那根儿。把空调的落了，好，再落那个。好了，记住这个啊。这时候我只能说一声，线布错位置了，真可恨。您看明白了吧？他是把卫生间浴霸的线装在空调的闸底下了。我刚一来时还说他这线做的规矩，因为卫生间浴霸功率大，潮气也大。我还说他那儿用块漏保做得到位，漏电会跳闸，实属是良心商家。没想到最后给出这么一个小故障。业主说调线找物业，那么我就简单说一下，需要把这闸底下的火线和零线排上的浴霸零线挑出来，就像这几块闸一样，保证零火线都是一个单独的回路，然后再移到这个浴霸的闸底下，这样这块闸就可以单独控制浴霸了。然后再把这闸底下这根火线移到最后这空气开关上，再把零线接在零线排上就可以了。